好，大家晚上好。我今天和大家一起来讨论一下，我们怎么样设计一个分布式的一个实时同步的一个工具。然后我先自我介绍一下吧。然后我现在是就职于某个视频平台主要负责基础架构和中间件的方向。然后个人的话比较喜欢去研究一些基础架构啊、数据库啊，还有一些分布式的技术。然后左边这个是我的个人的公众号，大家可以关注一下吧。然后里面写了一些我觉得还是比较好的一些文章吧。然后今天主要是分为三块吧，就什么是实时同步，为什么需要这个实时同步，然后我们怎么样设计一个实时同步的一个工具。什么是实时同步呢？我就主要聊一下需求吧。因为主要是我们把一个数据端从一个源端同步到一个目的端，这两个端的话，它是没有任何的关系的，例如是从一个Redis 的一个集群同步到另外一个集群或者是在两个不同的机房，对吧？然后它们之间并没有储存关系，但是经过这个实时同步之后呢，它们就之间有了一个储存的这个关系了。然后我们，但是我们如果是做这种实时同步呢，我们可能就需要它能够有全量同步的一个功能。比如说目的端没有数据的话，你要能够全量数据同步过去，然后增量的话就是它会不断的写数据嘛，对吧？我们也能同步到目的端去。断点续传的话，就是如果是目的端这边宕机了或者是下线了。等一下，在上线的时候，我也能够接着之前同步的那个位置继续同步。下面高可用的话，就是我这个工具本身，我要是高可用的，因为可能它本身有故障啊，或者是 bug 啊，导致它崩溃的话，另外一个进程它能够继续接着去同步数据，对吧？然后一致性的话，就是我的数据本身，我要是最好是它能够是最终一致的。对，这主要是基于这五点需求吧，五个需求。然后为什么要需要实时同步呢？可能第一个最重要的就是我们就要进行一个高可用，因为我们的服务可能很多是那种双活啊，或者是跨机房啊这种异地双活多活啊，对吧？所以我们服务的话可能比较容易，它是无状态的嘛，做部署。但是数据本身的话，它可能就不是那么特别好去做一些高可用了，所以我们就会把数据同步到多个 IDC，通过这种实时同步工具。然后数据安全的话，是我们要把数据进行一个备份，对吧？或者备份到 S3 啊，或者别的地方去，或者跨机房的备份呢，也是一样的。然后在线迁移的话，可能就是我们例如说，我们做一些集群的拆分啊、核表啊这种。可能举个例子吧，就例如说我们可能刚开始，可能很多业务同时去合用一个 Redis 集群，但是随着业务的规模比较大的话呢，我们可能要进行拆分了，所以我们可能要通过这种工具进行一个拆分，因为它是实时的嘛，而且它能够保证不下线、不停机的方式拆分。对，这是我们为什么需要这种同步的工具。然后接下来就是我们来一起设计一个 Redis 的一个实时同步工具。然后我们先梳理一下功能点吧，和需求。同步这一块的话，可能就是刚刚也讲了，包括断点续传啊，这个全量增量啊，一致性啊，这样。然后还有一个本地缓存，本地缓存的话，就是为了，因为我是从一个源的 Redis 集群同步到一个目的 Redis 集群吧，所以我会尽量去不去从打扰那个源 Redis 集群，因为有的时候如果频繁的进行一个全量同步的话，可能对 Redis 集群造成一个影响，它的稳定性会有很大的影响。然后工具本身的话，我是希望它是一个高可用的，然后储存之间能够复制，因为就是这个复制的话，主要是复制我那个本地缓存的数据。数据处理这块的话呢，就是我要进行一些过滤啊，就刚刚说的那个集群拆分一样，我可能会根据一些前缀 key 进行一个过滤，然后可观测性跟 API 的话，就是我们可能是一些认为的被结合到
每个公司的一个运维的体系里面去，所以需要这些指标啊，跟一些 API 操作。对，数据语言的话是语言和目的的拓扑异构的话，就是我们可能 Redis 集成语言端跟那个目的端的话呢，可能他们的那个集成拓扑是不一样的啊。例如说，可能语言端的话是三个节点，可能目的端是6个节点。因为我要经常会有这种扩容的需求嘛，可能类似于之前的话是有可能是我一个机房的读流量比较大，另外一个机房读流量比较小，那这个大的节点读流量比较读写比较大的那个流量的机房呢，那可能它那个集群规模大一点，对吧？拓扑感知的话呢，就是意思是我在加节点呢扩容缩容的时候呢，我又能够感知到，不能说不支持这种情况停机，对吧？然后是我们为什么要自研一个这样的工具呢？就刚刚左边那个功能点，就是刚刚我说的那些需求点，这是我们必须要的一些功能点吧。然后我们调研了几个工具，包括阿里巴巴一开源的 Redis Stock，然后闭源的也是阿里巴巴的吧 DTS，然后还有一个携程开源的工具叫 Xpipe。然后这几个工具呢，都有一些不满足我们的地方。包括这个断点续传的话，是阿里巴巴这个 Redis Stock 的话，是它老版本是支持的，但是没有本地缓存，但是新版本它已经不支持了。然后DTS 跟 Xpipe 的话，那是都是支持断点续传的。然后源和目的的那个拓扑的异构的呢，是只有 DTS 是支持，另外两个它是不支持的。所以我们的话就没办法进行一个扩容、缩容，而且必须保证的语言跟目的端的那个集群规模是一样的。然后拓扑的变化呢，三个都是不支持的，就是我不能，只要一扩容或者是迁移那个 slot 就必须停机。对，高可用的话呢是 Redis Stock 不支持，另外两个都支持。然后数据的一致性的话呢，Redis Stock 它是最终一致的，然后 DTS 是最终跟弱一致性。携程他之前我问过他们是说弱一致性的。他们可能是定时更新的那个偏量那些东西，对，所以基于这几个功能点的话，我们就觉得要自己来做一个这样的工具。然后这个工具的一个基本的语言里的话呢，是这样子的，例如说我这个语言端有三个 Redis 节点，对吧？目的端也有三个，我这边同步工具的话，在中间这里它会有三个模块。它这三个模块呢，有多少个模块呢？就取决于我云端有多少个Redis 节点，所以可以看一下我这三个模块，然后每个模块呢，它是单独运行的，类似于说我们看这个模块的话呢，它是有一个输入端，它其实就是伪装成一个 Redis 的一个 slave，然后从 Redis 云端这边这个节点这里去同步数据，然后写到我们这个本地缓存，然后再从本地缓存再传到这个输出端，输出端可能是做一些类似于过滤啊、替换啊这种操作。然后再写到目的端来，它这个可能是写的多个目的端啊，但是我这里为了简单就画了一根线。然后高可用的话呢，其实大家可以看一下我这语言端是在上面，原来上面有三个节点，然后目的端的话有4个节点，同步工具的话它有两个进程，所以我这里其实每个同步工具它都会有三个同步模块，因为我云端是有三个节点嘛。这边它也有三个，然后它每个模块呢是独立的，独立进行选取，所以这个同样的左边这个同步工具的话，它是有两个主，然后一个从，这边的话就是一个主，两个从，我们可以看一下这个云端这个最左边这个 Redis 节点，它的数据呢，因为左边这个工具它是主嘛，对吧？它这个模块是主，它是这个 Redis 节点的一个主部，所以它会把工具复制到这里来，然后呢同步到目的端去。同时呢，他又把这个数据呢，他又写到那个从库去。这种它是一个主为父辈，我们可以说是一个高可用里面一个 P2P 的一个架构。这个有个好处的话，就是如果一个 Redis 这个进程，这个同步工具这个进程如果宕机的话呢，它可能就影响到了两个同步模块。但是呢，这边这还有一个同步模块没呢，就不会影响到，对吧？然后我们再看一下选举，因为我们要进行一个高可用，肯定进行一个选举嘛，所以一般来说，我们进行一个分布式里面的选举的话，可能分两种，一种是协商式的，
这种是抢占的。然后协商的话呢，是就是投票最新的数据，像很多数据库啊，包括太极币啊、协商这样都是进行投票的嘛。随着数据最新的话，就选择谁为那个 leader。这种有个缺点，它的选举时间可能稍微长一点，因为它要进行一个协商，它有个反商的一个成本嘛。但是它这种就是对于那种适合那种数据库啊，这种有状态的服务。抢占式的呢，就类似于说谁先到呢，谁先服务，类似于说我们就抢一把那个分布式锁，谁抢到了谁就是 leader。对，这种好处就是选举的时间很短，因为它没有一个协商的一个过程嘛。它这种就适合那种无状态的服务。那对于我们这个实时同步工具呢，我们到底是选哪种呢？到底它是有状态的还是无状态的？其实对于我们来说，这个本地缓存呢，它确实是数据，它是有状态的。但是其实这种缓存数据呢，它其实可有可无。尽量还是不用丢失，对吧？所以我们觉得，我认为它是一种半状态的，就是尽量还是要保持它的不用丢失状态。然后同步工具和主从之间的延迟有多大？是快速提供服务重要，还是最新的数据重要？然后一秒钟能从 Redis 源同步多少数据？后面这三个问题的话呢，我们看一下左边，结合左边这个图看一下吧。就例如说，我现在有三个模块，一个主，两个从。我们看到左边这个从库的话呢，它的数据比较少，然后右边这个比较多一些。如果我这个主库现在宕机了，这个模块现在宕了，然后我假如选取了这个从模块为 leader，它的数据量少，但是我应该是强锁的方式嘛，对吧？假如我选择了它为 leader，但是其实它可能在100毫秒或者200毫秒，它就从 Redis 这边把数据给追平了，因为它会提升为主之后，它会从这边开始同步数据了，所以它就很快的时间，它就能够把这个数据追平这个右边这个从库了。所以我们基于这个考虑的话呢，其实我们是这个选举的话是结合了两种方式。我们刚开始会进行一个快速选举 leader 的一个方式，就是一个抢占式的一个选举。哦，我们可以看一下这个图啊，其实从这里有两个候选者，一个 A 一个 B。A 的数据明显就少一些，对吧？这个绿色的就是数据了，B 的数据多一些。所以 A 如果先发起选举竞选的话呢？那他就竞选成功了。我们这个是可以用 EDCD，也可以不用 EDCD 来做。那不用 EDCD 的话，它就会依赖那个源端的 Redis 进行一个锁，做一把锁。然后他如果选举成功了之后呢，他就变为 leader 了。然后这个 B 的数据它多一些，他后发起选举，所以他失败了，他就变为一个从库了，一个跟随者。这是第一个阶段，我们会抢占式的进行选举，然后第二阶段呢，我们进行一个协商。假如我们现在举个例子啊，如果这个新的 A 成为 leader 之后，他过了一段一下子，然后数据还是比这个 B 少，对吧？那个 B 肯定会就以一个跟随者的方式去连接到 A 那里面去，要同步数据。他说我的 PA 量是100，然后呢，A 就发现自己的 PA 量只有50，然后 B 的 PA 量比他多一些，数据更新一些嘛，所以他就把他的那个领导的那个权呢，他就交接给那个 B 了，所以这个 B 呢就变成新的那个 leader 了，他就开始同步数据给 A 了，A 就变成那个跟随者了。所以我们是结合了这两种方式，就是先进行一个让他先起来服务起来，先作为一个选出一个 leader 来提供服务。如果在很短的时间内他不能够从源 Redis 端把数据追平的话呢？我们再有一种这种后备方案进行一个交接，把这个领导权、leader 权交接给那个数据最新的。所以我们就结合这两种方式来做这种半状态的这种高回用的选举吧。然后脑裂的话呢，如果存在两个 leader 的话呢，会有一些问题，因为两个 leader 都会同步，因为我们是 leader 进行一个数据同步嘛。然后那个 follow 的话，它是不会同步的。所以如果是两个 lead 的话呢，这种类似于这种非幂等的这种操作呢，它可能就会执行两次了，对吧？这个肯定就一致性的就不一致了。
然后还有一些更极端的方式。我们看去这里有个假如有两个 leader，这个蓝色的 leader 呢，他把这个数据回放了三个命令，一个是我们假设对同一个 key 进行操作的，先是一个设置，然后一个删除，再一个设置。然后这个 leader 呢，他也同步数据，也是同一个 key，他就设置，然后删除。假如他崩溃了，会掉线了，哎，这个时候数据就不一致了，这个 key 可能就被他删掉了，对吧？他后面应该还有一个设置的一个命令没有同步过来，所以我们就要避免这种脑裂的情况发生。然后我们怎么避免脑裂呢？这个时候我们就要一个租期，我们每一个 leader 呢，它是有一个租期的。假如这个租期是3秒钟。那其实我们就得在这个，他并完 leader 之后，哎，隔了1秒钟，假如啊，隔了1秒钟，他进行一个续租，如果续租2次，他都不成功，或者3次都不成功的话，哎，他这个时候他就自己要能够就退出，他只要能够退出了之后呢，其他的那些节点，他就能够马上感知到了之后，他就会进行新一轮的选举，所以我们这是一个定期的续租的一个过程，然后呢。而且我们这里面的所有的操作，同步啊，包括复制啊，还有一些异步的操作啊，我们都必须在这个租期内的上下文完成。因为如果你这个租期已经过期了，你还在那里同步或者做别的操作的话呢，这个时候可能数据有可能不一致，对吧？对，其实这个还好，我觉得还是比较好实现的。只要我们通过那个限购的话，通过那个购的那个 context，我们就可以把所有的那个租期都控制在那个 context 上下文内，然后本地缓存，我们需要本地缓存呢，我们其实是主要是为了避免频繁的去 Redis 全量同步数据，因为如果那个目的端的那个 Redis 如果是宕机了，或者是网络断了，别的原因，这个时候呢，我们这个工具它会不断的同步数据到本地缓存里面去。哎，如果隔了一段时间，或者是10分钟、20分钟之后，目的端的 Redis 起来之后呢，我就不会从 Redis 那边去拿数据了，就只是从本地缓存里面拿数据。因为其实对于 Redis 这种数据库来说，它其实如果是全量同步这种来说，它对它的影响是非常大的，所以我们要尽量避免这种情况的发生。然后对本地缓存呢，是我们哪些需求呢？我们首先要对这个 RDB 和 ALF 进行一个管理，对吧？然后 RDB 呢，就是一个全量数据，ALF 呢是一个增量数据，而 ALF 有点像数据库里面那个 WAL 一样。然后我们又能够读写这两种文件。然后呢，我们对于本地缓存它就存在那个磁盘里面的嘛，所以然后我们超过了那个容量呢，我们也能够自己能够进行一个回收。再是我们这个数据呢，我们又有一个安全性的问题，如果是本地缓存的数据，我们要进行一个校验，它如果是数据损坏了呢，我们也能够处理这样的情况，对吧？还有我们本地缓存一个持久化的一个策略。基于这几个需求，我们看一下那个本地缓存它是怎么设计的。首先，我们看一下它的数据的一个描述。这种有状态的数据呢，都会有一个描述数据的一个范围。假如我是这个左跟右一个左闭右开的一个区间来描述这个RDB 啊 ALF 它的一个能表述的一个数据的一个范围。我们看一下那个 RDB，哎，它的那个左边，即使它是从零这个位置开始的，它的结束是100，然后这个 ALF 从100开始到150结束，对吧？等一下，如果我那个目的端的那个我在访问读数据的时候呢，我就以这个数据的偏移量，我们就认为这个是偏移量。如果假如我的偏移量是10，哎，那我就定位到这个 RDB 了，我就开始同步这个 RDB 文件了。所以我要描述这个数据的一个范围，是通过这种左闭右开的这个区间来描述的。然后垃圾回收的话，是我们有一个配置里面可以设置一个阈值嘛，然后超过了阈值它就触发了。触发的话，我们是从那个先从最老的数据开始回收的，那你肯定不能从中间回收，对吧？那中间回收老数据就没意义了嘛。所以我们从最老的开始回收，当它这个数据文件的那个引用等于零的时候，它才能够被回收。我们看这种情况，这个原端这个 Redis 呢，它在写数据，写这个最后这个 ALF 对吧？所以它的引用是一，所以这个ALF 就不能进行回收了。然后我们再看一下倒数第二个，它有那个它有个读的那个在上面引用，
它是要把数据同步到那个目的端去，所以它有它的引用是二，因为这还有一个的要把它同步到一个从节点上面去的，它就会一直这么回收，回收到这个引用部为零为止。然后这个数据我们要进行一个持久化，对吧？因为其实对于任何的这种例如我们打开一个文件，我们往里面写数据的话呢，其实它有经过一层层的缓存，包括我们的用户空间，我们可能标准库啊会进行一个缓存，包括我们的内核也有一个缓存，包括我们页缓存呢、快缓存，这两块虽然是一个内存地址，但是在OS 上面它是分两块的，对吧？包括我们的一个存储设备，它也有个设备的一个缓存。其实这里面任何一个缓存，如果是宕机啊或者别的原因呢，它都会导致这缓存的丢失。其实我们虽然说这个缓存不是那么重要，但是我们还是尽量避免这种事情发生，对吧？所以其实这个缓存呢，它也有它存在的意义，因为缓存本身就是一个架构上的一个抽象，跟我们一个设备管理的一个产物嘛，对吧？因为计算机里面不是有句名言嘛，说任何问题都会通过一个间接层来解决，所以我们就对于这种缓存呢，我们肯定要定型一个，有一个刷新的策略，类似于说强制它，持久化到磁盘上面去。那我们有哪几种策略呢？一般来说，我们说最底层就是操作系统自己去处理这种问题，它这种也是性能最好的，因为它会结合我们的一个各种内存的一些策略啊，还有我们的一些调度策略，然后包括我们这个工具的话本身，它其实可以配置是操作系统去处理，还是时间空间的一个处理，然后还是实时的。时间跟空间呢，就是类似于说我的脏数据超过了多少，然后时间脏数据时间超过了多少，它就进行一个刷盘的一个策略，这种相对来说是比较准确一点的。然后实时的话呢，是我每写一条数据，我就进行一个刷盘，这种基本上我觉得应该不会这么用，包括数据库它其实很少这么用的，这种方式肯定是最安全了，它不会丢失数据，对吧？但是它的延迟肯定是很高的，而且写放大非常大。假如如果一个 redis 命令，一个 set 命令，它可能就类似于说，打个比方是20个字节一样。如果每次在那边写一个命令，它都进行一个刷盘的话呢，可能写到磁盘上面可能就是一个 8KB 的一个写放大。这个其实对磁盘来说，它其实是压力非常大的。对，所以我们的时间化策略有三种。一般来说都是选用这种操作系统自己处理的，那么这是毕竟是一个缓存嘛，其实也没那么重要。但是如果当我们对那种 Redis 稳定性要求非常高的情况下，我们一般会选用这种中间这种策略。对，然后本地缓存的数据校验，因为我们会对数据进行一个校验嘛，如果数据损坏了，它的 CRC 校验不通过，这个时候我们就会把这个缓存给丢弃掉，然后重新从那个原端进行一个同步，对，这是我们的一个校验的一个过程。然后输入端，刚刚我们有聊过嘛，每一个同步模块呢，它都有一个输入端，然后这个输入端它就是伪装成一个 slave 的 Redis 一个存库，它其实通过 Redis 本身的一个 psync 协议进行一个同步的，然后把数据同步过来。那我们再看一下这个断点续传。断点续传它是怎么实现的呢？它就其实把这个目的端这边会存在一个偏移量，这个偏移量呢，其实就是我原端，目的端这边的 Redis 已经同步到原端 Redis 的什么位置了。然后我会每次这个工具它起来的时候呢，它就会去从目的端就 Redis 这里拿这个偏移量。例如说，如果它这个偏移量呢小于我这个本地缓存，就是在本地缓存这个外面。像这个是小于它，对吧？这个是大于它，这种情况我就没办法同步了，因为本地缓存就没有这个数据，对吧？所以它就会把本地缓存数据丢掉，然后呢，从原端 Redis 那边进行一个同步。但是如果这个偏移量呢，在这个本地缓存这个数据范围内呢，它就会从本地缓存进行一个同步，这是我们断点续传的一个实现。然后拓扑的感知，拓扑的感知的话呢，其实我们可能语言跟 Redis 集群它的那个拓扑结构是不一样的，有可能是3个分片，那边有可能是6个分片，对吧？而且我要面对这种扩容跟缩容这种场景，还有 slot 这个迁移，对吧？
然后主从切换了，我也会这种问题。因为扩容缩容的话，我就会调整那个同步模块，因为我是如果云端从那个三个节点调整到六个节点的话，那我这个同步模块也跟着也得调整成六个模块。slot 迁移的话呢，我会检查那个 slot 映射，因为其实它这个 slot 如果只要一迁移的话呢，我们就会更改这个一致性的策略。包括这个主从切换也是一样的，因为它这个同步的话，我可以选择是从Redis 集群啊，或者 Redis 节点的那个同步，还是从那个主步同步，还是说优先从步同步，它有这种选择的这个语言角色。因为知道主从如果是一切换的话，我这个角色就得变化，对吧？所以我就会还是都会到处理这个更改一致性策略。一致性策略我们后面可以后面会讲。然后我们再看一下这个输出端，输出端呢，它其实是一个从本地缓存这边读取数据，然后它对数据进行一些解析，解析它的RDB 格式啊，AOF 的格式，解析完了呢，它进行一些处理，就是一些过滤吧，然后再进行对数据进行一些回放到目的端去。对，这是一个输出端的一个三个模块：解析、处理和回放。然后我们就简单看一下这个它的数据的解析吧，因为对于 RDB 来说，它就是一个是头，一个是尾，对吧？然后中间可能就是每个数据库的一个区域了，每个数据区里面呢，它都有自己的一个 KV，对，大概它是这个样子分布的。然后我们再看一下它的那个 AOF 文件，AOF 它也有个头，它都是一些命令。然后我们看一下这个 set 命令。它这个 AOF 文件的那个组织，它有点像那个 TLV 的那种编码方式。例如说，我们看一下这个分三块嘛，这一块代表这个三的话呢，一个星号代表这是数组，然后这三代表这后面有三个元素，然后 dollar 呢代表是一个字符串，这个三呢代表这个字符串的长度。那我们看一下 set 刚好是三个字节，对吧？然后 key 呢四个字节，然后这个 value 它也是四个字节，然后它是通过这种类似于 TLV 的方式进行一个编码。数据处理呢，它就会对一些命令进行和一些 key 啊进行过滤，还有一些特殊的处理吧，类似有时候过滤掉 class 的，还有 flushDB 啊这种命令。这个可能对于那种 slot 不对称的情况下，我们是没办法进行一个 flushDB 把它同步到过滤端去的。然后数据的回放这一块的话呢，其实是一个最为复杂的一个模块吧，因为它考虑的问题非常非常多。包括我们要怎么去保证那个一致性，还有怎么去保证那个回放的一个性能，以及如何进行一个批量回放，还有对于那些大 key 啊要怎么处理，对吧？那我们就看一下，我们先怎么去保证一致性。如果对于这种语言跟 Redis，目的端它这种结构对称的情况下，包括我们的 slot 对称啊，包括它们，首先呢，我们保证它们的节点是一样多，对吧？它的那个槽位都是对称的情况下呢，我们会通过这种 P 处理的方式，例如说我们同步，这里面假如有两个 Redis 命令，然后后面会跟着一个偏移量的更新，例如说把这两个命令同步到这边来的时候，马上它就会把这个偏移量呢也更新掉，因为它是以这种打包的方式发到目的端来的，所以它这种方式的话就能保证它的最终一致。如果对于这种不对称的方式呢，我们就不能通过这种方式做了。刚刚这里还有一个东西忘记说，就是它这里有三个偏移量，这三个偏移量是原节点这边有多一个节点，它就有多一个偏移量。对，然后对于这边来说呢，它只有两个偏移量，所以它就不值得，肯定不能更新到这里或者更新这里，对吧？它就不能通过这样打包的方式去做了。对，所以呢，它就没办法通过 Redis 那种事务的方式进行一个回放，所以它就只能通过这种定时更新的方式去更新这种偏移量，所以这种情况下它就不是最终一致了，它有可能就是弱一致的，因为有可能这个是CMD 命令同步过去了，偏移量呢还没来得及刷新过去呢，这个地方就崩溃了，然后等一下再启动的时候呢，这个可能就会重新同步这个命令了。但这种对于那种非 mid 等操作来说是弱一致的，
所以我们这种同步的话，是对这种非对称结构呢，它是弱抑制。输出端我们怎么样提高这个性能呢？我们可以看一下，我们其实最肯定最终得保证它的一致性的前提下，我们尽量的提高这个性能，但是同时我们也要考虑这个延迟的问题，对吧？首先，对于这个 RDB 呢，我们是可以进行一个，因为它的数据它是无序的。不好意思啊，喉咙有点发炎啊。数据它是无序的，所以我们进行它没有依赖关系嘛，所以我们就可以进行一个并发的一个回放。但是 AOF 这种增量数据它是有序的，它的命令行它是有序执行的嘛，所以我们就只能进行一个顺序的回放，单线程，例如说。但是这后面这种情况呢，我们会进行一个打包，因为打包的话，相对来说它执行速度就快一些，它没有网络的还消了嘛。但是我们也不能打太多了，对吧？因为它会影响这个延迟问题。所以打包多少命令呢？包括我们的打包的那个命令的那个时间的范围、空间的范围，我们都是要考虑的。所以我们通过这种方式，这种逻辑上的优化来提高这个回放的性能。当然还有一些，例如说语言级别的，包括我们缓存的。包括那种锁的优化呀，提高这种回放的一个性能。然后如何回放呢？对于这种 RDB 文件的回放来说，其实它是比较麻烦的，因为对于一般的情况，我们就直接通过它的一个 restore，把一个 key 进行一个直接回放就可以了。但是如果那个 key 比较大，非常大的情况下，例如说我们放到一个 3GB 啊，或者是4GB 的 key 的，我们就不能通过这样 RDB restore 进行一个回放了，我们就必须把这个 key 呢进行一个拆分成很多小命令，然后进行一个回放。这种情况回放的话呢，我们要可能考虑很多情况包括那种版本之间兼容性，我们都要考虑，因为它的命令版本之间有可能是有兼容性问题的，对吧？还有你那个RDB 的版本，因为有可能语言端 Redis 是14.0，目的端是5.0，我们都会考虑这种情况。然后还有一个特殊结构，像那种 function 它的回放可能也不一样。对，这是对一个 RDB 的回放。然后最后我们看一下有一个可观性，因为这个可观性其实对性能来说也是一个基本的一个要求吧。我们可以看到我们这里有一些类似于说发送命令行的一些综合的指数吧，发送命令行的一个 QPS，包括我们本地缓存的一个存储的一个占比。还有我们这个复制延迟，这个是字节一个空间层面上的，还有复制延迟的一个时间层面上的一个延迟，这是我们语言 Redis 的一个节点数这里当然我就没有展开了这里还有一个命令的，我们类似于说同步的多少命令、过滤的多少命令的这些指标还有同步状态是全量同步还是增量同步，对吧？这些状态，然后本身我们集群的一些指标，我们从跟补的那些状态然后写的都是数据量还有本地缓存的，磁盘的空间呢，现在写的 QPS 多少读 QPS 然后包括我们资源的一些 Go 的资源这些 Go Routine 等等，包括我们内存CPU 这些开销，这是我们可观测性的一些。然后这个项目的话，我们现在其实已经开源了，对，大家可以直接扫描这个也可以。然后也可以看一下我们这个直接点那个链接，你看一下，对，方便的话可以给我们点一个 stop，以示支持吧。然后我们看一下这个镜像，其实我们这里是有一些演示的一些镜像的，直接可以 docker run 就把它运行起来。然后这前面是一个语言的 Redis，然后我们就可以，这是目的端的 Redis，然后可以 monitor 这个目的端的 Redis，然后在这边写的话，那边就可以看到数据了。等一下我们会演示一下简单的。然后这个项目的话，其实我们是经历了一个过程吧，包括我们刚开始我们其实用的阿里巴巴开源的那个 Redis Stock，那个刚开始有，因为前面说了嘛，有一些需求它是没办法满足我们的，所以我们就自己造了一这样一个轮子吧，然后迁移到我们这个新的工具上面去了。但其实这两种方式都是我们通过，虽然我们是说的是双活，但是这种我觉得是伪双活。因为它伪双活，因为它是通过那个 proxy 把数据写到另外一个 IDC 里面，然后再通过这个工具同步过来的。这种延迟相对来说是比较高的。
然后最终我们现在还是想做这种真生活，现在我们也已经开始做了，对，就这么，写各自的那个集群，然后通过改造那个 Redis 进行一个双向的一个同步，对。然后谢谢大家，今晚这个前面的 PPT 分享就完成了，然后我们现在来可以来看一下大概再简单的演示一下吧。我们可以看一下，我们现在是这个是语言端 Redis，这个是目的端 Redis。我把那个写改成那个 monitor，然后我们把这个同步工具也起来。起来之后呢，其实我们这个我们可以看一下，我们类似于我现在设一个 key，前面是一个，它已经同步过来了，对吧？它其实我们可以看到，这个它其实在同步的话，是用了 Redis 这个事务的方式，然后设置了这个 key，然后同时更新了它这个偏移量，可以看它这个偏移量在更新，对吧？包括这个 run ID 是应该是复制 ID 嘛，就是它的那个 Redis 本身的一些内部的一些实现的。然后我们再可以再重新再，我们可以看到它的偏移量在更新了，对吧？它再往前面追加。这个大概就是我们的一个简单的演示。我们同时看一下这个仓库，仓库的话现在是在我们公司的一个仓库下面，一个组织下面。然后大家可以看一下这个文档，其实还是比较齐全的，包括我们的那个描述啊，就是比较啊特性的一些描述，特性描述的话可能就比较多了。然后还有一些产品上的比较，这个我刚刚已经那个了。然后还有怎么样快速开始，我们就类似于就怎么去构建的话，然后包括以容器的方式进行一个运行。然后这是运行我们的一个 demo，这刚刚我演示的那个部分。对，还有我们怎么去配置啊，我们的部署啊，API 呀、啊，还有我们测试的结果。其实我们这个测试结果是比较详细的，我觉得。那相对来说，我们那个我们可以看一下我们的 RDB 测试，其实就是 Redis 所有的数据结构都测试了一遍。但是我们是从就是从4.0开始，所以2.0这种数据结构我们就没有测。对，包括我们这个兼容性的问题，那可以看一下我们版本的兼容性，语言端从4.0同步到5.0，包括这5.0到7.0这种方式去同步，就每个这种。源端跟 Redis 目标端的那个版本不一样，都进行了一些测试的。然后我们看一下这个项目的一个结构吧。这的话是我们的一个命令，因为当然我们是想把这个工具做成不仅仅是一个同步。工具还有一些类似于说备份啊，或者是一些校验的它的那些备份的数据的一些准确性啊，这种工具，所以我们是一个命令行的方式运行的，里面有很多，包括我们一个同步的命令啊，一些同步的，包括一些 RDB 的检测的一些比较的那些命令，对。然后呢，就是我们的一个配置文件的一些解析的一些 package，它本身就够写了。包括这是我们的一些容器的一些 demo 的一些 doc file，这是我们一些文档，这里是我们的一个同步的工具的一个具体的实现吧，这是我们的一些输入端啊，然后那个输出端 channel 的话就是缓存的，我们是认为它是一个通道，这是我们的一个主从的一个复制的做的一些东西，一些实现，然后这主要是一个同步的一个逻辑，同步逻辑的一些实现吧。大概我马上大家分享，大概就是这些内容了。然后杨文，好的，谢谢彭亮的分享。对，然后我们可以看一下大家有没有问题啊？对，有一个问题，同步工具里的缓存是解决什么问题？缓存的话是主要是为了频繁的去避免打扰那个 Redis 语言端的一个
稳定性吧。对，因为它是这样子的，我找到了那个 PPT 啊。我们看这个 PPT，因为如果没有这个缓存的话呢，如果这个目标端啊宕机了，假如宕机了1个小时，或者是我要进行一些处理，是吧？如果这个时候它再起来，它的偏移量肯定就已经落后了。如果这个时候我再拿着它的偏移量去云 Redis 端同步数据的话，如果没有本地缓存，我就肯定只能这么做，对吧？它肯定就会进行一个全量同步的，因为全量同步对于 Redis 来说影响是非常大的。其实不管 Redis 还是别的数据库，影响都很大，因为它第一个同步的数据量很多，第二个对 Redis 来说，它是本身是单线程的嘛，它会进行一个 fork，这种 fork 的话呢，其实对 Redis 它是一个停机的操作，所以呢，我们是尽量会把数据保存在本地，然后如果是这边停机了很久，哎，或者网络中断了，我们再从这边本地缓存进行一个同步，大概是这么一个作用。然后他说，目的端的目标端是不是不稳定？目的端不稳定是什么意思？这个我不是很理解。目的端不稳是很不稳定是什么意思？目的端不是说很不稳定。例如说，因为我们这种同步工具可能用的比较多的场景是那种跨数据中心的场景，因为这种网络其实它的有可能是不稳定的，对吧？对，所以因为有可能我的目的端也可能会进行一些运维操作啊，它也有可能都会进行一个停机的操作，对。所以我们就尽量去保证这种，不去打扰云端 Redis，保证它的稳定性。物理端挂掉才会用到吧？对对，也不一定挂掉吧，网络中断的情况下它也会用掉。其实我们这个同步工具会跟那个云的端的 Redis 部署在同一个 IDC 里面的。所以如果这边的网络断了，哎，那它肯定过了段时间起来之后，网络连接之后呢，它肯定还是需要这个本地缓存，对吧？有这个缓存肯定还是好一些。停机太久的话呢，其实也不一定要全量同步嘞。如果停机太久的话，我这个本地缓存有所有的数据，它就不会进行一个全量同步。它只要刚刚我前后面看的嘛，只要我这个目的端的那个数据。这里，只要我这个本地缓存的数据呢，包含了这个目的端这个偏移的数据呢，它就不会进行一个全量同步。如果是这种情况，还是说这种情况，它就会进行一个全量同步。喂。喂，哎，我看，然后哦，我看你刚刚有在回看，他有问你把能量设这么大。他好像有一个说缓存设置这么大，对吧？对，缓存它其实也不算很大吧。一般我们说我们部署了之后，它其实就看你的磁盘空间多大了。其实设置太大了，其实也没太大意义，对吧？那本身就是缓存嘛，只是说这种短暂期的那种网络中断啊或者别的情况，我们还是会要保证它不去打扰 Redis。好，看大家还有没有其他的问题。好的，谢谢分享。好的好，那，谢谢大家啊。好。